晚上，寺院里，眼文师太正搀扶着跛脚的慧远师太在院里查房。走到一间屋子旁，就听到屋内东西打碎的声音。两人疑惑地走上前去拍门询问，却发现门没有关严。推开门一看，顿时吓得尖叫起来。只见一具戴着天王面具的尸体躺在地上。慧远师太因为自己腿脚不便，便急忙让眼文师太去叫人。不一会儿，元芳和狄仁杰就率先来到案发现场。只见一把剑横在尸体的脖子上，旁边的墙上还有一滩血。正观察着，皇上等人也来到了屋内。元芳恳请和狄仁杰一起彻查此案。得皇上首肯后，狄仁杰便开始检查尸体，却发现旁边有一个破碎的罐子，还有一滩不明液体。他用手指蘸了一下，放在鼻尖闻了闻，却突然听到身后的眼文师太喃喃道：“罐子怎么会在这里？”狄仁杰听闻，立马转身询问他。眼文师太告诉他，这罐子他们一般都是放在后院里的，不知道这会儿怎么会跑到这里来。随后元芳咨询慧远师太是否动过案发现场，慧远师太马上否认，并告诉他两人在外面听到屋内有声音，随后就立马赶了过来。元芳听后觉得凶手还在感业寺，便向众人询问各自的行程。一番询问下来，发现只有张鹏支支吾吾的，他称自己刚刚在后花园散心。元芳觉得可疑，便问他身边是否有人作证。得知就只有他一人时，觉得他的嫌疑最大。皇上便下令将他捉拿。在众人以为案件已破的时候，旁边的狄仁杰却还在紧皱眉头思索着。回到房间后，狄仁杰和元芳讨论着刚刚的案件。狄仁杰认为元芳太过草率，没有查清线索就判定一个人有嫌疑。元芳问他当时为何不阻止。狄仁杰表示，为了让凶手放松警惕，打算将计就计，看对方接下来有什么打算。而此时在关押张鹏的房间内，欧阳却在质问张鹏这件事是不是他干的。张鹏却哭笑不得地表示根本不是自己做的。而一旁的周道也立马询问他大晚上到后花园干什么。张鹏听后只能叹气地从袖子里拿出一幅画。周道打开一看，里面掺着一张字条，上面写着晚花园相见，所以他才会出现在后花园里，只是想知道约他的人是谁。以至于元芳问他那天晚上的行程时，他才会支支吾吾，被众人当成嫌疑犯。次日晚上，单独在房间思考案情的狄仁杰拿起毛笔在纸上画了一把剑。这时一只鸽子飞了进来，他从鸽子脚上拿下一张纸条，打开一看，原来是张鹏约他见面。走到相约地点，却没有见到人。突然天空下起了大雨，狄仁杰连忙跑到天王殿躲雨。这时一声惊呼从远处传来，只见屋内小尼姑婉清摔倒在地上，胳膊上还带着伤口。听到声音，匆忙赶来的狄仁杰连忙将她扶了起来。一同进来的元芳发现一把撑开的大伞貌似挡着什么东西，打开一看，又是一具戴着天王面具的尸体。狄仁杰上前将面具拿了下来，发现死者竟是嫌疑犯张鹏。这边狄仁杰初步检查后，发现他的鞋子沾满了泥土，旁边的地上还有零零散散的青苔。狄仁杰问婉清是否见到杀人凶手，婉清告诉他是一个蒙面黑衣人，而自己在半个小时前为张鹏沏了一壶茶送过来，在门口叫了2声，没有人回应，便推门走了进来。谁知竟看到墙上全是血，旁边还有一把大伞，似乎挡着一个受伤的人。正当他准备上前查看时，一个黑衣人出现，刺伤了他就消失了。就在这时，王大人走了进来，信誓旦旦地指着婉清说他就是凶手。为了证实自己的话，他还指出门口地上只有张鹏和婉清2个人的脚印。正当众人准备将他拿下时，却被狄仁杰拦了下来。他指出张鹏是在死后才被拖进来的，而且墙上的血也不是张鹏的。他检查过尸体，尸体上只有1个伤口，而且还是在胸前。如果是在这间屋里被杀，还面对着墙，那么被杀的时候，他的血一定会溅到墙上和地上。可是凶手却忽略了一个重要的线索，那就是整个屋子的地板上没有一滴血，所以这里并不是第一案发现场。而且婉清曾经告诉他，自从他们来了之后，寺庙里的鸽子突然少了一半，并且在今天早上，他还在草丛里发现了一些被放了血的鸽子，所以墙上的血应该是鸽子血。既然是人为的，就代表这里不是第一案发现场，凶手也不是婉清。至于脚印，他还需要时间推断。王大人表示，在他想清楚之前，婉清的嫌疑还是最大的。为了皇上的安危，还是打算将嫌疑犯婉清押入柴房，等候发落。狄仁杰请求大人多给他一些时间，他一定会抓到凶手。
王大人听后便命令他后天日落之前抓到凶手，否则就将晚清捉拿归案。次日，狄仁杰前来询问晚清是否能形容一下凶手。晚清告诉他，凶手一般身材，不高不矮，不胖不瘦，武功极高，而且他怀疑凶手是男的。狄仁杰问完后，刚准备离开，就碰上了明空师太。只见明空师太抱着一个空弦琵琶，狄仁杰感到疑惑，便问为何是空弦。明空师太告诉他，本来是打算弹琵琶，结果发现上面的琴弦全空了，可能是小尼姑们恶作剧，表示这也不是一次两次了。但狄仁杰却觉得没有这么简单。案发现场，元芳还在查找线索，在翻看张鹏衣服的时候，发现了一首藏头诗。他认为这是张鹏死前留下的线索，只要解开这个谜底，就一定知道凶手是谁。晚上，狄仁杰再次来到案发现场，看着地上的脚印，他一直不明白凶手是用什么办法消除自己的脚印，只留下张鹏和晚清的。就这样一晚上过去了。早上，书童二宝提着饭盒走了过来，本来想偷喝酒的他，却不小心将酒打翻在地上。就因为这一瓶被打翻的酒，令苦恼了一夜的狄仁杰来了灵感。突发奇想的他让二宝站在酒洒的位置上，却发现二宝的脚陷在泥土里。此刻狄仁杰也终于知道凶手是怎么犯案的了。另一边，元芳也拿着藏头诗走了过来，他兴冲冲地告诉狄仁杰自己已经将谜底解开。等狄仁杰把众人聚集起来后，便将犯案过程重现了一下。只见他走到屋内，将张鹏的鞋子穿在自己脚上，同时让二宝将水泼在院里的泥土上。狄仁杰随即走到上面，使劲地踩了踩。等他离开后，众人发现在泥土上留了几个很深的脚印。他告诉众人，这就是凶手隐藏脚印的方法。凶手在别处行凶后，将尸体抬回房间，并用这个方法伪造房内只有2个人的脚印。元芳却认为狄仁杰的这个推论漏洞太大，凶手杀人的时候外面正在下雨，这样无论他怎么走都会留下脚印。可狄仁杰告诉他，张鹏是在下雨前被杀的，下雨之前地上是干的，凶手就是利用刚刚的方法，在泥土上伪造了张鹏进屋的脚印。无论下多大的雨，这里都会留下脚印，同时还利用雨水将自己的脚印洗得一干二净。恰巧碰上晚清前来送茶，凶手将他砍伤后便急忙逃离。随后狄仁杰向皇上表示自己的推断只是用来证明晚清不是凶手，至于凶手是谁，希望皇上能多给一些时间。皇上听后便下令放了晚清。正当王大人准备阻拦时，元芳将写有藏头诗的纸交给了皇上。皇上看着上面的诗，发现里面竟含有欧阳的名字，欧阳会跟张鹏的死有关吗？便急忙派人前去捉拿他。等侍卫闯入房间后，却发现欧阳竟被琴弦吊死在横梁上。众人吃了一惊，元芳发现旁边的桌子上放着一封遗书，只见上面写着赵全、张鹏2位大人是自己所杀。他觉得真相即将揭开，害怕连累自己的家人，便自杀在屋内，希望皇上能网开一面。众人感叹终于破案了，但是狄仁杰却觉得没有这么简单。他认为欧阳不是自杀，怀疑这一切都是凶手伪造的，并指出了一系列证据。首先，欧阳悬挂的高度远远超出了凳子。其次，欧阳是左撇子，但是砚台摆放的位置却是相反的。最后指出欧阳落款应该用印章而不是手写。皇上听后也表示赞同。随后狄仁杰还指出了一条线索，如果是自杀，那么脖子上只会有一条痕迹，但是欧阳的脖子上却有2条，一条是横的，另一条是斜的，说明是有人从后面将他勒死，随后又将他吊在横梁上。接着狄仁杰从佛像前拿起了一个杯子，元芳从中闻到了一股茶味，说明当时房间一共有2个人，而这个人把欧阳杀死后，将自己喝茶的杯子放在了佛像前，以便伪装自己不在场的证明。而这个人要不武功高强，要不就是身材高大，否则是无法勒死欧阳的。旁边的元芳发现狄仁杰在说话的同时，一旁的周道却有些不对。他看到周道的手一直藏在袖子里，便怀疑周道就是凶手。随即他便拿出了一块玉佩，指出这是凶手偷琴弦时遗留的东西。狄仁杰了然地笑了一下，便配合着走到周道的面前，要求他拿出自己的玉佩以证自己的清白。周道表示自己的玉佩就携在自己的身上。正准备拿的时候，表情忽然一变，动作也停了下来。这时元芳突然将周道的手抬起来，众人发现他的手上竟然有勒痕。惊讶的同时，听见元芳说他手中所拿的玉佩并不是周道的，而是用来炸他的。狄仁杰猜测周道手上的伤应该是他用琴弦将欧阳勒死的时候用力过大，不小心划破的。
并且在伪造遗书的时候还把墨水弄到手上。等他发现的时候，已经浸到伤口里洗不掉了。事已至此，周道只能承认是他杀了欧阳。原来在周道刚晋升工部侍郎时，和张鹏一同被先帝派到感业寺主持翻修的事务，在这里认识了欧阳和赵全，同行的还有先太子的妃子和丫鬟。晚上，张鹏、周道二人正在厢房算账的时候，赵全和欧阳两人闯了进来，想要贪污一半善款，还教他们只需要把天王殿的外墙重新刷漆，顺便给佛像涂上金身，就可以和新的一样。起初张鹏、周道二人并不同意，奈何自己的生命握在赵全和欧阳手中，最后只能妥协答应他们的要求。等他们二人离开后，周道感到不对，便和张鹏相约一同夜探天王殿。在殿内，两人惊恐地发现其中一座佛像流出了血泪，还在旁边发现了一道暗门。两人合力将门打开后，发现里面有4个尸体。等二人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一把兵器便横在了自己的脖子上，原来是赵全和欧阳。正当欧阳准备下杀手的时候，周道脱口而出，如果他们死在这里，先皇一定会彻查，那么佛像下面的秘密就会露出水面。现在他们4人是一条船上的蚂蚱，不如都各退一步，就当此事没有发生。之后4人便歃血为盟，发誓绝不向第5个人提起此事。一晃20多年过去了，直到前几天，周道收到了一幅画，上面画着4大天王。第二天还收到皇上要去感业寺礼佛，欲花重金重塑金身的消息。几人担心天王殿的秘密会泄露，便毛遂自荐随皇上一同来感业寺，却没想到赵全、张鹏竟被欧阳杀害，果真是因果循环，报应不爽。狄仁杰问他那4个尸体是谁，周道却神秘地摇了摇头，有些事情不知道总比知道好。说完便被押到柴房听候发落。晚上，狄仁杰等人在房内休息时，二宝突然来了一句：张鹏有时间写诗，却没有时间逃命。狄仁杰顿时觉得他们可能忽略了什么，便和元芳一起将案件重新理了一遍，发现居然没有证据能够指明是欧阳杀了赵全和张鹏。而那首藏头诗之所以含有欧阳的名字，是因为当初赵全被杀时，张鹏怀疑是欧阳下的手，害怕自己也会被杀，便写下这首藏头诗，并约见狄仁杰。正巧被凶手看到，便将计就计，赶在2人见面之前将其杀害，成功将杀人的罪名推到了欧阳身上。狄仁杰觉得，如果不将20年前的谜底揭开，这一切都无法完结。第二天，他就拜托婉清带他去寻找疯婆子。狄仁杰觉得现在只有他知道20年前发生了什么。几人见面后，正当狄仁杰准备询问时，疯婆子却突然被黑衣蒙面人袭击身亡。与此同时，婉清也受伤晕倒了。狄仁杰随即便和黑衣人打了起来，一番搏斗后，黑衣人趁乱逃走。狄仁杰觉得婉清是因为自己才会受伤，很是自责。他恳请元芳合作，一起破案。2人将思路整理了一番，察觉周道有危险，便急忙冲向关押周道的柴房里，没想到还是晚了一步，周道死在了柴房内。事后，正当狄仁杰向皇上禀报的时候，明空师太给几人送来了冰镇杨梅汁。狄仁杰没想到在感业寺内竟然还有冰。明空师太告诉他，寺里有冰窖，因为冰比较珍贵，所以只有他和几位师太知道。听到此话的狄仁杰终于知道凶手是谁。狄仁杰连忙将寺庙里所有的人都聚集起来，随后便和元芳一起将凶手的作案手法在众人面前演练了一遍。首先，凶手用迷药将赵全迷晕后，便将剑架在2个泥塑小鬼上面，然后把冰块放在地上，将木棍放在上面支撑着陶罐，等冰块融化后，陶罐就会掉下来，砸在剑上，将赵全杀死。听到这儿，一旁的慧远师太脸上却露出了不自然的表情。狄仁杰接着告诉众人，冰在感业寺是非常珍贵的，在这里只有4个人可以进出冰窖，就是寺里德高望重的3位师太和婉清，那凶手一定在这4人之间。狄仁杰接着告诉众人，这个机关有个瑕疵，就是凶手杀人后要冒险收回道具，所以凶手一定是第一个看见尸体的人，而当时第一个发现尸体的只有慧远师太和眼文师太。当时慧远师太算好时间，和眼文师太一起查房，陶罐掉落后便来到房间，并以行动不便为由让眼文师太去叫人，以便自己收回道具。众人不相信，觉得慧远师太没必要为了杀人伪装10多年的瘸子。元芳却觉得为了完成复仇，这个伪装是必要的，因为正常人用双腿夹着罐子走路肯定会不自然，这样的话一定会有人发现。但是慧远师太却不会，正因为他腿脚不方便，所以只有他携带罐子走路时的姿势是不会有人怀疑的。
所以慧元师太才是杀人凶手。而且在慧元师太的身上还有一个证据，当初狄仁杰和黑衣人交手时将其肩膀打伤了。如果凶手是慧元师太，那么他的肩膀上一定有伤痕。慧元师太见此只能承认赵全、张鹏、周道都是他杀的。当初他和姐姐一同入宫，姐姐成为先太子的妃子，而他当上了东宫的女官。本以为可以过上好日子，可谁知原是先太子旧部的赵全和欧阳却背叛了先太子，使得先皇兵不血刃拿下了太子府。而张鹏和欧阳叛变的那天，自己被欧阳砍伤，姐姐和另外的3人因为是先太子的妻妾，便被押往感业寺出家为尼。临走前，姐姐告诉他怀了孩子，1年后他来找姐姐，却被告知姐姐在来的那天就失踪了。为了查明真相，他便扮成瘸子在这里出家为尼。他一直以为姐姐是被囚禁了起来，不想在后山从疯婆子那里得知姐姐已经被欧阳和赵全杀死。他到处打探姐姐的尸体，恰逢周道、张鹏2人奉命前来修缮感业寺，发现全寺其他地方都被改造，只有天王殿只是被涂了金身，怀疑有端倪，便前去查看。不想在天王的座下发现姐姐的尸体，他发誓一定要报仇。没想到这一等就等了20多年，老天终于给了机会，让他亲手杀了赵全、张鹏、周道，为亲人报仇。只可惜欧阳没有死在自己手中。说完便拿剑刺向了皇上。这时明空师太冲过来挡了一下，见刺杀不成功，知道自己报仇无望，慧元师太便咬舌自尽在众人面前。事后皇室因为这件案子对众人论功行赏，元芳被封6品主事，而狄仁杰表示自己不喜欢束缚，皇上便派他四处游历，并赐予金书铁券，并且在明空师太的恳求下，皇上准予晚清随同狄仁杰一同游历。就此天王杀人案告一段落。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下期更精彩，关注老13追剧不迷路。